比特币要涨到7万再进行下跌吗？散户、矿工、机构的成本分别在哪些价位？如果你对这些问题感兴趣，请随我看下去。我们可以看到比特币的日线图表，当前呢，我认为比特币处于震荡下跌的走势当中。为什么是震荡呢？我们可以发现我们虽然说我们的高低点呢都在不断的降低，这个是在传统上呢我们要判断趋势非常好的方式因为如果我们在空头趋势当中呢，一定是高低点不断降低的。你可以看到我们在过去一段时间的走势呢，我们的高低点呢，它确实一次都要比一次的低。不过呢，我们有没有走出空头趋势？并没有。我们现在走的走势呢，它绝对没有走成趋势。你可以看到即使我们前面呢，它经历了一波下跌不过我们随后的上涨呢，它都创出了非常不错的价位，它反弹的位置很高甚至我们不能称之为反弹因为它已经超过了我们0.618的位置甚至都已经要来到原点了。那你又可以看到我们这一波的下跌呢，它很强势，但它没有走成趋势，因为我们后面的上涨呢，它也是越过了0.618，所以当前的行情呢，我们依然只能定义它在震荡当中，不过是比较有利于空头的震荡。那我们在这个位置呢，我们依然可以画出一个通道。这个通道我们可以发现虽然说上下都有一些毛刺，它有一些针已经超过了这个位置，不过实体部分呢 ，K 线的实体部分它都是收在这个通道之内的。那如果我们可以确认当前的走势为震荡下跌其实我们就应该以震荡的思路去做操作，也就是我们看到了阻力呢，我们应该要偏向于去做空；我们看到了支撑，我们要偏向于去做多。那当然趋势的做法呢，跟这是完全不相同的。我个人是比较偏好去做趋势，我个人也是只要有趋势呢，就一定不会放过但现在的走势呢，它就是震荡，就做不出趋势这种单子，做不出趋势的这种做法。好，那我们在震荡下跌的过程当中呢，其实比较有利的是在比较高的位置去做空，或者说我们看到了很坚实的阻力，尤其在7万左右这种位置如果能到的话，我自己看到的好的机会，很有可能去博一张这种震荡当中的空单。因为你可以看到我们现在的走势，它也依然是不断的创出低点的。好，那我们再把级别呢再切小一点点，我们切到4小时，在4小时呢，我们会看到当前呢比特币的反弹它已经把我们前面的下跌趋势线给突破了。那我们很有可能在这里走出一个蹦跳奔驰形态。我们可以看到，我们在这波的反弹过程当中呢，其实我们走的非常的猛烈我们从最低点到最高点呢，4万9到最高点当然这还不一定是最高点，到当前呢就已经涨了27-28%了。这个反弹其实非常的猛烈。我们可以看到呢，这种蹦跳奔驰形态在教科书里面是有记录的这个图表我是记得很印象深刻因为这个图表呢我看过，它就是从股票形态总览的图上面截图下来的。你可以看到呢，我们在前面进行了一段比较和缓的下跌过后呢，就产生了急跌。急跌之后呢，我们就把这个急跌的位置给收复了，随后就进行了一波上涨那我们当前呢，也是处于一波比较和缓的下跌过后呢，我们出现了急跌。急跌之后呢，然后我们又开始拉涨，并且拉过我们前行的位置那我们上涨呢，并且突破了我们前面下跌加速的起点的时候其实就已经开始比较有利于多头了。那当然，我们后面是有可能出现像蹦跳奔驰这种形态的不过我们在日线上呢是处于震荡偏空的走势当中的，除非我们去突破了我们在前面我们所看到的这条趋势线，或者说我们刚刚有谈到的通道的上缘，不然我们都一样走成不了趋势所以这点是大家可以考虑一下的。那如果你对这些交易机会感兴趣的话，非常欢迎你可以点击影片下方的 Bybit 链接，现在只要 KYC 入境$100就送你$500的仓位，这些仓位你可以拿去做开仓，你只要点击这个链接就会来到空头仓位的界面，你只要注册 KYC 之后呢，你就可以领取空头卡券，下面都有空头的流程，你可以拿去开比特币、以太坊、Solana 等等的。那么盈利过后，你可以直接提币走，它都是现金的。好，那我们再来观察一下矿工、普通交易者、散户还有巨鲸他们的成本价。当然，我认为要做判断的话，最重要也最直接可以提供帮助的就是技术分析。那这些数据呢，我们知道一些别人的成本我们也可以对这些价位做判断。
我们也可以知道，在这波震荡偏空的走势当中呢，我们可能来到哪个价位，那哪些价位呢？它很有可能是碰一下就走了，甚至我们无法去触及。我们来看一下现在在币安上面的这些投资者散户呢，他们的平均成本大约在55000左右，也就是图中的黄色线。你可以看到我们在牛市当中呢，我们是可以去触及这些黄色线的，我们也时常过来触及。那我们在前期呢，涨到74000的时候呢，就偏离了黄色线呢一段距离了，也就是乖离过大。那乖离过大，我们产生又回归的现象呢，是非常正常的。那我们可以看到，其实在前面呢，比如说我们在2020年的牛市它几次来触及，或者说我们每次遇到比较大的回调，它来触及这些散户的成本呢，是非常正常的。所以现在的成本在55000，我们也很有可能在55000呢来回做测试，或者说到55000附近去做震荡，这个是很有机会的。那矿工的成本呢，这些比较大矿工的成本呢，大约是在45000左右，也就是图中绿色线的位置。那绿色线呢，其实就很特别了，在牛市当中基本上很难回来触及，非常困难的。只要在牛市呢，我们很难做跌破，除非熊市，我们才会在绿色线的下方。那你可以看到，我们在上一轮牛市呢，基本上只有2个位置有碰到，一个就是312，那312大家也清楚，它绝对不是时常可以发生的。那另外一次就是519，其实说实话，519过后，我们是在牛市还是在熊市呢？其实就不好说了，因为519过后呢，其实有很多市场上面的特征它是不符合牛市的特征的，所以我们可以说，在上一次牛市当中，它只有312触及了一次，等于说45000这个价位呢，矿工的成本它在牛市当中也不是不可能回来触及，但是即使触及的呢，很有可能也是很快的一下，而且也只有一次，那一次很快就会过了。那这个价位呢，大概在45000左右。那如果说老金鱼的成本呢，就要在22000左右了。我们之前有谈到，如果你能持有3万以下比特币的筹码，其实就非常非常不错了。那当然，如果你们有持续锁定我们频道的话，我们的定投跟抄底梭哈的这个区间呢，也大概就在2万至25000左右的这个区间。那这个位置呢，即使在熊市它也不应该再回来触及。那这个价位呢，在图中是用紫色线的方式去表达的。这个文的发文者呢，他是 CryptoQuant， 也就是一间做加密货币数据网站的 CEO 创办人，他所发布的。所以这个图表呢，我相信还是有一定的参考价值，也会对我们这波震荡偏空的不确定的走势呢，给了我们一些在某些价位的一些信心。好，那最后我们来看一下比特币现货 ETF 的状况。我们可以发现，我们在上周一过后呢，我们出现了很多不同程度的流出，而且现在的流出呢，它肯定是比这些流入量的日子要来的更为显著的。你可以看到我们在8月2号，它直接流出了2亿1亿多1亿多。那我们现在的流入呢，只剩下4000多万美金不到2亿美金。而且我们在8月9号我们要进行了流出了接近9000万的美金也是相当的多。那其实现在流出的这个力道呢，跟以前只有灰度流出呢，其实是很不一样的。现在连一般的这个 ETF 呢，它都会进行流出。那你说我们在流出量比流入量大这么显著的时段内呢，我们要进行这种趋势的上涨，其实就真的相当的困难因为我们可以看到，其实在比特币现货 ETF 通过后呢，我们要有涨幅它都是要配合 ETF 的。我们来看一下，我们在上周一呢，其实是已经出现了一些异常的数据，我们必须对这些数据进行解读。这是我们在上周一呢所看到的量能我们都知道嘛，上周一我们出现了黑天鹅我们下跌的幅度呢非常的夸张包括从日股一直到亚股，一直到美股，一直到比特币，它是一气呵成的。我们来看到我们在8月5号的时候呢，当时一天的交易量就有50亿美金这个其实我们自从当时比特币现货 ETF 上市过后的疯狂流入潮之后呢，我们再也没有见到了。我们从这4-5个月来，我们都没有见到那么大的量能这种量能呢，已经是一般交易日的3-4倍的量能非常夸张那我们来仔细观察一下 ，Eric 他是对 ETF 很有研究的分析师，那他其实前面讲了很多观点我们用后验的方式也都可以知道是正确的。我们也一直有提到他的说法你可以看到呢，在周三的时候上周三比特币现货 ETF 它又重回到了正流入。不过你可以发现我们在前面一段时间的流出呢，仅仅只有
总流入量的 0.5%， 也就是有超过 99.5% 的流入的资金，它依然是在市场当中的。即使我们经历了一天14个百分点的下跌，一周21个百分点的下跌，这些资金依然在场内。那么贝莱德的比特币现货 ETF 呢，它的交易量就高达50亿美金啊，这真的非常不可思议。那 Eric 呢，依然对于比特币现货 ETF 啊，非常的看涨啊。只要我们的流出量呢，可以控制在总流入量的2到3%之内，那么他都认为这依然是强劲的状况。也就是啊，对于我们散户的投资人来说呢，现在我们是处于比特币现货 ETF 的红利当中的。那我们要吃到这个红利啊，其实最好的方式就是持有我们的现货，不管遇到什么问题呢，都绝对不要卖出。只要你有好的成本价，你就是要不断的持有，我们才能不断的吃到这个红利。然后最终呢，这个牛市释放完的时候呢，我们就可以累积非常惊人的财富。那最后我们再来看一下以太坊的状况啊。以太坊呢，其实就比比特币要单纯很多了。我们来观察一下，其实就以当前呢灰度来做计算的话啊，因为我们都知道灰度会抛货嘛，不过灰度抛货的速度、抛货的状况，在比特币跟以太坊来看呢，其实是并不一样的。这个图表呢，黄色线啊，代表的是比特币现货 ETF 灰度随着时间流出的状况，我们剩下的多少的比例。那么绿色线代表的是灰度的比特币现货 ETF 随着时间所剩下的比例。因为我们都知道灰度是在不断的流出的，我们可以发现呢，比特币它流出的速度呢是比较缓慢的。也就是如果我们把Y 轴给打死，我们在同一天相同的天数，以太坊它的流出量呢是要比比特币要来的更多的，以太坊流出的比例是要比比特币要来的更多的。那么比特币是流出的相对较少，所以我们可以从这个数据我们可以得知，其实当前的灰度对于以太坊它的利空状况呢，会随着时间递减的越来越迅速，至少会比比特币要来的更为迅速。等于说以太坊呢在灰度它会变得比比特币健康的要更快，健康的更快。不过呢，以太坊当前的走势依然是差强人意的。也就是我们可以从这个图表呢，我们可以得到一个更深层的意涵。即使在以太坊现货 ETF 上市过后呢，比特币对于整个市场控制的力度依然没有减小。也就是以太坊它依然不能走出独立行情，一样要是比特币发动，以太坊它才能发动。那当然呢，会随着我们牛市的周期的运行呢，慢慢，以太坊会变得越来越强势。不过，以太坊在目前呢，它依然是跟随着比特币的。以太坊它依然走出不了独立的行情，它依然是要跟随着比特币的。只要比特币的价格没有起色，它的波动没有起色，那以太坊呢，它也很难有起色。好，非常感谢各位，非常欢迎大家可以帮我的影片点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就是对我最大的支持。真的非常感谢各位，拜拜。